一、收到机子后，如果是电启动发电机，用螺丝旋紧连接电瓶。2、加满机油。3、加满汽油。4、关闭风门。5、打开汽油开关。6、打开面板开关。7、手启动情况下拉绳。8、电启动情况下旋转钥匙开关。9、启动完成后打开风门。10、打开送电开关。11、使用结束后关闭电源。操作完成。煤气和天然气款使用前操作步骤演示：一、收到机子后，如果是电启动发电机，用螺丝旋紧连接电瓶。2、加满机油。3、关闭油箱开关。4、连接化油器上的煤气进气口。5、煤气款的先把风门关闭，试启动3次，然后再把风门关闭一半，在中间位置。6、打开面板开关。7、手启动情况下拉绳。8、电启动情况下旋转钥匙开关。9、启动完成后打开风门。10、打开送电开关。11、使用结束后关闭电源。操作完成。威廉马奇发电机，大品牌，放心。